在新加坡，很多犯罪最难的那一步不是得手，而是离开。惊天魔盗团里那场偷钻石的戏，魔术师用障眼法，嘴里藏物，调虎离山，一气呵成。现实里，近日真有2个印度人把同一套魔术搬进了新加坡牛车水珠宝店，假钻换真钻，得手后直奔机场。但电影的结局是潇洒离场，新加坡的结局是却是警车等候。今天咱们就来聊这一期现实版魔盗团背后，法律到底怎么算这笔账？为什么在新加坡看起来很精密的作案，最后常常还是走不出去？根据公开报道，这宗案子涉及2名印度籍男子，控方指他们在牛车水一间珠宝店内借查看钻石的机会，用事先准备好的假钻调包真钻，涉案钻石价值大约20万新元。得手之后，2人并没有久留，而是准备离境，最终在樟宜机场被捕。从案件细节和侦查逻辑来看，这起案子最值得讲的不只是手法，而是它暴露出的3个非常典型的误判。第一个误判是低估珠宝店的现场防线。很多人会觉得珠宝店最怕的是有人直接冲进来抢，所以防的重点应该是暴力和突发状况。可现实里，珠宝行业同样非常防范另一种风险，就是有人借正常看货、试货交接的几分钟完成调包或者顺手牵羊。也就是说，真正专业的珠宝店不只是防外面的冲击，也防柜台前那些看起来很自然的小动作。店员在递出钻石、收回钻石、重新核对的时候，通常都会特别注意货品的外观、顺序、数量，以及顾客和同伴之间有没有异常互动。嫌疑人可能觉得自己只是趁一个瞬间做了个动作，但问题在于，门店流程本来就不是建立在完全信任顾客之上的。你以为自己是在钻规则的空子，实际上是在跟一个长期高警觉的行业硬碰硬。第二个误判是以为离开店铺证据就会散。这种想法在一些监控覆盖不高、商户反应又慢的地方也许还有一点侥幸空间，但在新加坡，案发前后的活动路线往往是可以被很快拼接起来的。店里的画面、店外街区、商场出入口、周边道路节点、乘坐的交通工具、同行人的行动轨迹，这些片段单独看都不稀奇，可一旦串起来就会越来越清楚。侦查很多时候并不是靠一个完美镜头刚好拍到你把真钻藏进哪里，而是靠时间线，你几点进店，几点离开，和谁一起出现，离店后往哪个方向走，有没有直接前往交通节点，整个行动节奏是不是异常。只要这些点一一接上，警方就能把范围越缩越小。所以很多嫌疑人最后输掉的并不是手法不够高明，而是误以为自己只要离开第一现场就等于把风险切断了。第3个误判也是最致命的一个，是把机场当成逃生门。对跨国作案的人来说，国际航班看起来像最后一道保险，只要顺利登机，后续追查就会更麻烦，跨境成本也会更高。这个思路本身不难理解，但问题是放在新加坡，机场往往不是保护层，反而是最危险的一段。因为机场不是普通公共空间，它是身份核验最密集、活动路线最集中、时间节点也最清楚的地方之一。你必须在固定时间出现在固定地点，用明确身份搭乘特定航班。只要警方已经把案情和嫌疑人范围锁得差不多，机场就会变成一个非常适合拦截的节点。所以这宗案子真正反常识的地方就在这里。嫌疑人不是输在不会算，而是把新加坡想得太简单了。他以为自己面对的只是一家珠宝店，实际上面对的是店铺、街区、警方和边境一起运作的整套系统。他以为动作够快就能甩开风险，结果每走一步反而都在帮调查人员把整条时间线补得更完整。你如果问这类案件里最容易被忽略的到底是什么，我会说不是某个神秘高科技设备，而是人和流程。店员够不够警觉，商户报案快不快，调查员怎么拼时间线，机场又怎么配合拦截，这些环节一旦顺起来，再花哨的手法最后也未必撑得住。我们把焦点收回法律，这宗案子很适合纠正一个常见误区。在新加坡，根据已公开并核实的信息，本案主要涉及的是建筑物内偷窃这一类罪名。按照新加坡刑事法典，
相关罪名的法定最高刑罚可达7年监禁及罚款。这里先讲清楚，法定最高刑不代表每个案件都会判到最重，但它反映了立法态度，也就是在建筑物内，尤其是在商业场所实施财产犯罪，新加坡并不把它当成轻微失德，而是视为会破坏交易秩序和社会安全感的刑事行为。法院量刑时也不会只看一个数字，涉案金额当然重要，20万新元已经相当高，但除了金额，法院通常还会看很多因素，比如这是不是预谋行为，有没有事先准备假钻，是不是利用展示和交接环节实施调包，有没有同伙分工，犯案后是否试图迅速离境，赃物是否追回，被告是否认罪。这些因素背后看的是同一件事，这到底是一时起意还是经过设计的执行，越向后者，量刑评价通常越不利。还有一点要特别提醒，没有暴力不等于法律就会看得轻，因为高价值商业交易依赖的是信任。珠宝店、金饰店、名表店之所以能正常营业，是因为商家默认顾客可以看货、比较、接触商品，而不必把每一次展示都当成高危对抗。如果有人专门利用这种交易信任来作案，社会成本会很快转嫁出去，商家会增加安保成本，员工面对顾客会更紧张，消费者也会承受更高的经营成本和更差的购物体验。所以从法律和公共秩序角度看，这类非暴力财产犯罪并不轻。对非公民来说，后果往往还不只是一段刑期，一旦刑事定罪，后面可能还会牵涉移民层面的处理，包括遣返，未来签证申请受影响，甚至长期入境风险上升。简单说，不是坐完牢就能当作什么都没发生。如果一个人是以短期访问身份入境，却在本地实施预谋犯罪，那法律成本、移民成本和以后入境的实际障碍常常会一起出现。这里也要补一句很重要的话，我们不应该把案件讲成国籍标签，更不应该因为嫌疑人的身份去扩大偏见。新加坡法律真正关心的从来不是你拿哪一本护照，而是你做了什么行为，有没有预谋，有没有偷窃，有没有破坏本地交易安全，这才是法律判断的核心。所以这宗案子的法律信息其实很清楚。第一，非暴力不等于低风险。第二，手法看起来聪明，不代表法律评价会更轻。第三，外国人身份更不等于容易脱身，很多时候后果反而更重，因为刑罚之外还可能叠加移民后果。这也是为什么本地商家、员工、居民看到这类案件时，反应通常都很明确。大家在意的不只是那颗钻石值多少钱，而是有没有人把新加坡当成一个可以快进快出、做完就走的地方。从这点看，法律要守住的不只是财务本身，更是整个社会对交易秩序的信任。在新加坡，真正有力量的不是某一个摄像头，也不是一句法律很严，而是这个社会把犯罪慢慢变成了一门不划算的生意。你可以预谋，可以伪装，也可以把时间算得很紧，但只要你动手，现场流程、视频轨迹、警方响应、机场联动，还有后面的法律和移民后果，都会一层一层追上来。对普通人来说，这不是抽象口号，它就是你晚上回家，在商场消费，在牛车水做生意，从樟宜机场出入境时那种相对稳定、可预期的安全感。你怎么看这宗案子？欢迎在评论区聊聊。你觉得新加坡最强的是监控覆盖、警方效率，还是法律威慑？如果你想继续看更多新加坡本地法庭判例、民生法律争议，还有移民相关法律解析，记得订阅频道。下一期我们可以继续讲一些看起来不像大案，但在新加坡后果一点都不小的行为。